月十七日，上海其中森林体育城网球中心在华为的加持下，极狐阿尔法 S 正式上市，补贴后官方售价25.19万元起。搭载鸿蒙操作系统的阿尔法 S 华为嗨版，补贴后官方售价38.89万元起。作为极狐品牌家族化序列的首款轿车产品，旗下第二款量产车型极狐阿尔法 S 定位纯电动中大型轿车，新车分为普通版和华为嗨版车型。此外，新车还将推出极狐品牌代言人王凯 OTA 版本。车身尺寸长宽高分别为4930、1940、1599毫米，轴距达到2915毫米，风阻系数仅为0.248。极狐阿尔法 S 采用智能恒温三元锂离子电池包，电池容量为93.6千瓦时。NEDC 续航里程分别为525公里、603公里以及708公里。动力方面，极狐阿尔法 S 将有单电机和前后双电机两种布局，其中单电机最大功率为160千瓦，最大扭矩为360牛米，双电机的系统最大功率为435马力，最大扭矩为720牛米。车辆支持弹射起步模式，0到100公里每小时加速时间仅为3.5秒，交流慢充时间0到100为15.5小时，20千瓦交流慢充时间为0到100为70，直流快充时间30%到80%，约为35分钟。另外，极狐阿尔法 S 华为嗨版同步开启预售，其中极狐阿尔法 S 华为嗨版基础版预售价38.89万元，极狐阿尔法 S 华为嗨版高阶版预售价42.99万元。相比于阿尔法 S。阿尔法 S 华为嗨版最显著的改变是位于车头，前包围中部的三颗激光雷达，在它和华为高阶自动驾驶 ADS 等整套系统帮助下，使这台基本可达到 L4 级高度自动驾驶水平。据悉，这款车将在今年年内上市。在今年1月16日，坐落于北京核心商圈国贸 CBD 的北京国贸阿尔法极狐中心正式落成，在今年6月底要在22个城市建成60家店，到2022年要开到150家店。